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制种人的第2期。首先，我们锻造轮体，然后进行出车加工，把轮体进行调制，然后电焊轮体，再加工轮体通套油封孔、轴调制钻孔，清洗轴和轮体，使它没有任何杂质，可以更好的使用。压装通套，轴跟油封组装，然后灌油、锁螺丝、侧跑，接下来喷漆、打包，这样子货就完成了。